区公园嘛，所以今天呢就要带大家游湖区。但是这个湖区呢不是普通一般的湖哦，它是英格兰最大的湖，叫做温德米尔湖，它有这个英国人的后花园的这个称号哦。所以上船之后呢，记得要慢慢的欣赏，仔细的看一看四周的美景，好不好？好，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出发喽！